又是侧切，这是什么？这牌打法出手既凶猛又怪异，最快能够让运动员进步的。哇，好球！反手敲击板后顿手得分。 正手的颗粒侧切，双方三单对三单的较量，在侧切一板后，球的旋转节奏发生了变化，没有找到发力点，这个球有些擦网，手局杀的2-0，对对方的颗粒打法。 很不习惯。这是第二榜的抢攻，质量拉满。正手的扑救非常稳健，已经被动了，还能打出高质量。一直打吊油压，接力的贴防，调动两边，而且也是最快能够让运动员进步的。 哇，好球！桂成凯的整体节奏很快，无论射进攻、球速还是衔接，连续的贴防，伺机反攻。好球！前三榜的变化很多，不断调动落点，2-0的前三榜控制还是不够严密。 横板的发收拧拉没有发挥出来，好球！还是发高抛，发球接发出的预判有点问题，出手犹豫了。这拍正脚也是中国队的传统打法。 属于静态的快攻，面对击会球有点太凶了，连续的防住，对中间位的防御盯得很紧，而且有弱点的牵制，把节奏放慢。 让对方有点接不上力，面对突然的侧切，还是有些准备不足，没有能够调整过来，直接偷长球，突袭长球后侧身抢攻，打得非常果断，一气呵成。 现在打到了1-1，接下来双方的第三局。静态的正手快带，正脚的出球很快，无限低平，把球车住，造弧线，连续扛住。想要保持凶猛的进攻，还要连续性，还是比较困难的。 容易失误，压住防守后回到中间，还是发高抛球，正手短，发球抢攻，又是一个节奏的变化，侧击后的球显得很飘，不好预判，还是吃这个。 两边的调动，战术并没有问题，只是在衔接上有些紧绷。快劈底线，哇，扛住！正手的颗粒进攻紧凑有力，现场球迷的关注。又是正交拍两个落点，反拉，哇，好球！桂成凯的颗粒进攻非常有数，质量跟落点兼备。 桂成凯比分反超8-6，推中路。
两眼零这边还是在扛，等待对方失误，还是比较依赖教练的。罚到绝身位半出台后，锋直线空档。7-8，桂成凯拿下第三局。哇，放得不错。给到了防守半出台，然后抢攻，这个经典战术，双方都在使用。抓住机会，接发球，率先发力。有点着急了，面对侧切，办法并不多。连续两个落点都给得很刁钻，就是侧切，还是围绕着对方的不适应去打。一旦侧切成功，得分率很高。全运会的女团冠军，女团季军。连续扛住，对对方的抢攻早有准备，防得很有质量。那么在今天的比赛当中将占有优势，又是一个侧切，刚好插网。哎，就是这种切。面对两眼零的零拉，反应很快。接罚球，剑脚的起板虽然旋转不强，但是它的节奏弧线比较诡异。哦，好球！桂成凯的接发球手段更多，有颗粒的切戳，也有反脚的拧拉。半出台，正手的抢攻质量很高。调动到正手后，再压回防守，打到后面的相持，两眼零更具优势。正手短球回摆，近台的正脚拍击成功率很高。最后是桂成凯3-2赢下了两眼零。